我是阿毛，大家都知道打游戏的时候手机会发热，手机发热就会影响游戏体验。都说发热会影响游戏的运行速度，可是为什么我玩王者荣耀的时候并没有觉得因为手机发热影响操作呢？难道是因为只有运行那些很非内存的游戏才会导致手机发热变卡吗？于是我上网进行了一番探索，结果我看到一条回答是这样说的：您好，手机在上网或者玩游戏时候，它需要处理大量数据 ，CPU 处于高负荷状态，在充电过程中有较大电流流过手机，伴随能量之间的转换会产生一定的热量。加上手机机身设计较薄，所以感觉比较明显，还请您放心使用。轻微发热不会影响手机整体使用性能。手机研发过程中经过严格的品质测试，将手机发热控制在可接受范围，一般在30到50度之间，质量是没有问题的，请您放心使用。若您还有其他的问题咨询，您可以进入 OPPO 企业平台向客服咨询提问哦。阿雷。也就是说，因为手机 CPU 负荷过高才会导致手机变卡发热，那岂不就是手机发热跟卡不卡没关系，而是 CPU 负荷过高导致？那也就是说，如果因为 CPU 负荷过高导致手机变卡，就算物理降温也不会让 CPU 负荷不高。完了，此时我的智商也跟不上了。到底是发热导致 CPU 负荷过高，还是 CPU 负荷过高导致发热？前者是散热可以解决负荷问题，而后者散热也没用啊。你们说这到底是怎么回事？难道给手机散热是一个惊天的骗局？所以我还是入手了这个酷炫好用并且续航持久的非智手机散热器。解决问题的最好方法不是克服困难找答案，而是甩锅。这么专业的问题，就让我们的阿强小哥哥来测试吧。大家好，我是阿强，下面我就来给大家测试一下散热器对手机降温到底有没有效果。我们先裸机试玩半小时游戏。经过裸机试玩半小时之后，它的温度竟然达到了40.9度，这个温度已经非常的高了。我们可以看到手机的温度明显升高，画面的帧数也在降低，这时候就可以知道 CPU 的性能在减弱，就是常说的降频。现在使用散热器，游戏半小时之后，可以看到温度差还是有的，帧率也没有之前掉的那么厉害，背部摸起来也没有烫手的感觉，散热器的效果非常的明显。经过我的测试发现，手机发热之后会变卡，是因为发热地方有2处，芯片和电池，其中最主要的还是 CPU。在手机玩游戏的时候 ，CPU 会大量的计算，所以发热很厉害，从而手机会变得很卡。手机 CPU 之所以发热，是因为处在高频高功耗模式下运行，一旦发热过高，手机 CPU 自动降频减少功耗，这时候性能就会下降，也就会发生卡顿的现象。那么当你使用了散热风扇之后，手机背部就会进行降温，当温度降下去之后 CPU 就会恢复正常。当然一般正常使用时 CPU 基本上不会满载负荷，只有玩大型游戏才会出现。也就是说 CPU 发现自己热了，就会慢慢降低自己的性能，越热越降。不知道 CPU 热到极限会不会像烧红的铁块呢？我的手机装上这个风扇真的是太酷炫了，有3档风力可以调节，还支持 RGB 炫彩灯光。果然你们说的对， RGB 真的能提高性能呢。听说小米也出了一款散热器，而且性能很强悍，你们想要吗？本期视频点赞过1000，下一期的下一期就给你们安排上。差点忘了，这个手机散热器我们就在无聊科技公众。那么这个价值88元有可能已经停产买不到的 RGB 采光、夺目、炫彩又不失科技感的非智手机散热器，就送给3连评论的粉丝好啦。